你会有一种感觉是股市更好。错，这一片一片的，哇塞！来，今天给大家展现一个奇观，就是我们家呢买了20公斤，也是40斤牛前腱，而这个前腱呢是草饲的。全世界呢只有几个国家大规模生产草饲的牛肉，新西兰、乌拉圭、阿根廷这几个国家。为什么呢？因为这几个国家的青草和草饲料的资源很丰富，所以说呢他们就没有必要再去种植玉米或者去用太子的副产品去喂牛，而是直接在草坪上面散养的喂牛。现在呢，我们如果你了解牛肉，或你经常购买牛肉的话，你都会看到那些牛排的店里面的宣传啊，股饲啊，包括山姆也是的吧？你会有一种感觉是股饲更好。错，股饲呢，我之前讲过是风味更好，但是它的营养上面来说并不是的。为什么？因为它是吃，我刚刚说谷是什么东西？玉米，主要是玉米。玉米就会产生很多问题，炎症反应等等。但是草饲就没有这个问题。但草饲缺点就是它的风味、它的脂肪没有那么的丰富。但是呢，我觉得这个差别是完全可以用厨艺来弥补的，甚至来超越的。所以说，以我的厨艺来看的话，我觉得你们要是用股饲来跟我比的话，我比不过的。好，那草饲市场市面上好买了？不太好买，因为现在是主流的消费者的观念是主流，不只看视频的你们是股饲更加好一点。这是为什么很多经销商他会愿意只经销股饲的牛的部位，所以说这是为什么，其实不太好买的，而且你还得找日期新鲜、部位可靠、牛的来源可靠的这个大厂，所以说这个对于普通消费者是很难，而且还很多，甚至说你找到大厂之后，你像我一样，至少你要20公斤起卖，一般家庭里面是很难消耗的。好，但是今天呢，不管怎么样，因为当然我这个也不是一般厨房啊。首先你家里面厨房你得有大锅，这个锅在我们家还算小的，因为还有一个更大的锅，还有更大的锅。然后呢，我今天就大家用一个，假设你们家没有太大厨房的话，怎么样处理？怎么样分批处理？这个很关键的啊！很多人说 ，OK， 你一次是不是就20公斤？没有必要。我今天呢，把20公斤分成一半。看到我这个牛肉啊，我是提前处理的，怎么样呢？我提前用冷水泡了大概4到5个小时左右，这样子，我让它呢有一定的血水泡出来。但这个牛肉的好在什么地方呢？即使你没有经过这一步，你没有把它血水完全泡出来，不像很多国产牛一样，你也不会有这种腥味，牛肉的腥膻味，你是不会有的。好，我告诉大家，但是你能泡也是可以的，没问题，好不好？好，再说部位。具体说的部位，这个是牛前腱。牛前腱呢，就是我们在粤式里面吃到的这个潮汕牛肉火锅里面吃到的这个金前腱，也是五花趾的部位。这个牛肉部位呢，对新手是极其友好的。你看它白色的地方几乎不是肥肉，所以你不需要有任何的加工处理，它全部是筋。你卤出来之后，我们就会看到它切面和截面，它是一个晶莹剔透、非常弹牙、非常饱满的一个状态。如果你这个部位的牛肉拿到外面卤好了之后，你再卖给你，不知道多贵。一般人我不觉得一般人可以每天吃得起这个牛肉的。我选这个部位呢，我就觉得说这个部位其实是家庭里面做是最划得来的，因为你可以得到远超过餐厅的价值，但是呢，你只付很少一部分的钱，好吧？当然呢，你看像我戴手套一样，好，不需要多少厨艺啊。你看有几种不同的部位，对不对？你会发现有些时候呢，它筋膜会连在一起，两块肌肉，这个时候呢，你只需要把它分开，沿着筋膜分开可以了。拿一个不太锋利的刀给你看，它的好看吗？这个卤出来，我们叫金前腱，这个部位其实是最好吃的。卤出来之后截面，看没有？肉加筋膜，这个棒的部位。你看，你只需要这样的，沿着它的筋膜，尽量的不要切到肉，你看没有？我没切到肉，对不对？对，吃不动了再切，很轻松，这不需要什么厨艺。甚至你加刀，你可以用水果刀都行。所以外面的店也是用冻着做吗？也是用，对，基本上是，但是它不会给你这么好的牛肉。我这个是阿根廷的，这个我特意选了，因为我们经常跟这家供应商合作。因为国产牛肉，说实话，在卤上面其实并不好吃的，因为草种的原因，包括草地面积的关系的，我们是要以人吃为主，所以说大家都是种粮食去了，很少有人这么奢侈的种那个草的，你要给牛吃的，导致呢国内牛的价格很高，品质呢说实话也不太好，牛种质量也不行，管理也很参差不齐。好，
这块金钱腱呢，你看它很长，对不对？但是很薄，我就不切了，因为到时候它会缩。卤好之后，对了，为什么选用卤而不用选用烧？因为卤是基本上处理牛前腱这个部位需要掌握的最低级别的一个烹饪的手法，而且呢，这个最低级别并不是说口味很差哦，最低级别你可以达到最大的享受。这个是为什么选牛前腱加上卤的方式。好，我就直接掉到锅里面去。我今天分类分一半，为什么呢？我怎么分？我以一个什么逻辑来分？就是这种我觉得泡着呀比较偏白的颜色的，我就今天这一锅卤了。另外还没有完全解冻，并且呢也是有点发生的，有点血水没有泡出来的，我就再放进锅里面，放进我另外一口锅里面，用清水泡，再泡一晚上，我明天再继续处理。今天我卤的卤汁呢，还可以留着作为所谓的老卤，当然只有一天的时间，它里面就有更多牛肉的香味和更多香料的精华在里面。所以你觉得作为普通家庭，一般买几斤卤一次比较划算？我买的是20公斤，40斤，我是每一天至少要消耗1斤的熟牛肉。你看啊，它这个生牛肉的话，我估计这个40斤我消耗的话，可能不到3个星期我就可以吃完。如果家里面还有另外一张嘴的话，肯定挨不到3个星期了。所以说看你们家的牛肉的量，好不好？如果你跟大多数正常中国人一样，卤出来之后，每一天切个200克、300克。凉拌呢，加香肠凉拌呢，或者炒一个回锅牛肉都很美味。这样呢，我觉得那你就买个3到5斤左右的样子，一次就比较不错，因为3到5斤也比较适合大多数人家里面锅，再多也装不下。那如果还需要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店铺下单，最少5到8斤。但是因为这样呢，它的牛是本来在工厂里面就一个个已经包装好了的，所以说呢，每一包的重量也不一样，所以你只能说你只能告诉我们一个大概，你大概要中包、大包、小包，我们来给你挑选具体的重量和价格呢。是根据它每一包我们来算，看合不合适就行。好，你看，刚刚我把小的分开了，这是一个比较厚实的部位，这怎么办呢？你发现它没有完全解冻完啊，不要紧，我1分为2，这个一定要卤，一定要分1分为2。但是呢，你看这不需要什么刀工的啊，你看，给你看它的截面，它的花纹多好看。你看，当时是卤了之后，它会缩小，卤了之后缩小，变得更加紧实，这一片一片的，哇塞！我今天就只处理小块。其实小块呢是刚刚最精华的部分，筋前腱就是边上这一小条，所以说筋前腱在这个牛身上是非常重要，它不只是牛前腱的部分，它是牛前腱的一个小部分。狭隘意义上来说的这筋前腱就是筋前腱里面最精华的部分。当然广义上来说呢，你整个牛前腱都可以叫筋前腱，这看你当地怎么叫法。我这里都有，待会卤出来我就给你们看这个区别，还是有差异的，而且差异很明显。而且呢，做这道菜呢，其实如果你不熟悉，你对刀不太很熟悉的话，这也是一个你感知刀在手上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练习的机会。为什么呢？因为它不要求很多细致活，只要求你有一点点耐心就可以了。切歪了、切大了、切小了无所谓，你就跟着筋膜切嘛，看到没有？这是块小块，看到没有？这块小块，我就呢今天用。这是块大块呢，你就按照这个逻辑，你看大块怎么看到？左右一翻身。有一点小的这个筋膜，小的筋膜你就这样把它去掉，不要一翻身发现没有红色的肌肉留在外面，全部都是筋膜包裹，所以说你就直接把它分割下来，像我一样的大块，对不对？你记住，大块就1分为2，小块就和大块直接分离，整条下去，看到没有？好的，下一期我们会分享2个牛肉的方式，大家期待一下我们接下来的极其简单版卤牛肉方法吧。好的。